南山傑志協助上個禮拜六捧走銀牌的氣勢轉戰精英杯，上半場廿一分鐘，馬拉克接應傳中撞入死角開紀錄。他哋之後有擴大優勢機會，佐迪黐落嚟黐得夠靚啦。不過最後一腳爭緊啲，入唔到波之後被飛馬追平，解圍不遠，艾華起腳抽入。之後見到傑志打反擊，鄭展龍在兩個飛馬守衛之間穿過，再被出營的梁興傑托跌，哨子聲隨即響起。球證原本出示紅牌的，不過之後收回改判黃牌。華道斯操刀射入，傑志領先2-1完半場。飛馬換邊之後的埋門不算多，不過把握到一次就夠了。坐錯木舟第一腳不入，好多腳搞定了。两度落后，两度追平，最后赢埋添啊！祖连奴顶中柱，仲有萧俊铭补射入网，飞马反胜3-2。无线电视记者文宇轩报道。